来欢迎以德以及雨璇进场。我们身旁哦，好多好多的朋友们，都用力的、用力的、用力的唱歌的华赞，把我们心中最美好的这份祝福，完整如一的送给了两位。我的晚宴开始，我们先到新娘以德还有雨璇，也要用稻香村的仪式来跟现场所有朋友们一同庆祝。所以接下来，在看到我们先到新娘准备好了之后，也要邀请在场所有的朋友们准备好掌声或者是手机，一起来记录这个美好的一刻。所以有请新郎新娘稻香槟，请掌声送给两位。纷纷掀起的香槟杯，代表着季节的沸腾。